这不是我，这也不是我，这才是真实的我。理个短发和男生混在一起，翻墙啊、打群架什么的，小时候也没觉得有什么不好，却常常因此被女生们孤立。后来索性变得孤僻起来，一个人看书画画，做网页设计。偶尔觉得孤独时，会跟一个朋友在傍晚的阳台喝酒发呆。可能别人会觉得有点奇葩，但我觉得这只是一种独特。正是因为珍惜一个人的空间，就算遇到自己喜欢的，也会选择远离。就因为这样，面对感情，我只会接收。如果有人愿意单方面付出，我也会对他好，去过两个人的生活。我是钟明，我来了，你在哪？你真的长得好帅呀！看看他过去长什么样。那边说我们私奔吧，然后这边不行，先把节目录完。他这是一生吧？我一口喝完，你跟我走啊！上面的哥们儿和我比哪个更帅？他是跟那个德国人杠上了。哎，太好了！我们在台上看到的最浪漫的男嘉宾，高飞猛创下了开播至今的最高牵手记录，敬请期待。欢迎来到江苏卫视步步高 vivo 智能手机《非诚勿扰》德国专场，有请主持人孟非。欢迎收看大型生活服务类节目《步步高 vivo 智能手机非诚勿扰》。大家好，我是孟非，欢迎你们，欢迎各位来到现场。欢迎黄汉老师、宁财神老师。大家收看的我们今天这一期节目是《非诚勿扰》德国专场的第3场。上2期节目大家看到了，有一个来自德国的一个女嘉宾叫毕生生。有一位男嘉宾，以前认识他，来报名，说想来专门为毕生生来。但是呢，我们做的是德国专场，这个男嘉宾他不是在德国生活的华人，所以不太符合我们这个规则。但是他一再向我们恳求，说一定要给他这次机会。所以呢，我们本着成人之美的这么美好的意愿，跟他说，在德国专场的最后一场，在所有的来自德国的男嘉宾都已经录完了之后，我们给他一次机会。如果那个时候毕生生还在台上没有和其他的人牵手的话，我们给他一个机会到这个台上来向他表白。但有点遗憾的是，在上一期节目，14号的女嘉宾毕生生为另外一个男嘉宾爆灯，2个人幸福的牵手离开了。这个男孩为了这次来，花了一大笔钱置办了一身的行头，专门为了来。但是呢，稍微有点遗憾。但是我们为了弥补他的这个遗憾，还是决定在现场放一下他的一条片子，看一下。你相信吗？每个人都有一个命中注定的另一半，在未知的远方等着你。从台北到加拿大，又从加拿大到中国，直到我遇见了你。在遇见你之前，我根本不相信什么一见钟情。可是当我看见你的第一眼，我就知道，你就是我一直在找的那个人。那天我们在外滩用完餐，我给我最要好的朋友说，我终于找到一个我这辈子看她都不会腻的女孩。我们的相遇就是命中注定。在我出现之前，你只需要快乐的活着，因为我一定会在你最美的那一刻找到你。当我听说你要参加《非诚勿扰》之后，感觉晴天霹雳。
我怕我再不勇敢一点，我就会失去。导演，我要报名德国场。深深，假如我是你的男朋友，我一定会每天对你说一遍我爱你，不为什么就亲亲你。假如我是你的男朋友，我要带你吃遍所有的美食，吃撑了替你揉揉小肚子。我是小虎的妈妈，希望你们天狗成功。一起来台湾玩。深深，我申请加入你的人生。很感人的一条片子。现在这个来自台湾的这小伙子就在我们现场。有话要说吗？老师好。很感谢《非诚勿扰》给我这个机会。如果再重来一次，我还是会这么做，因为我爱他。但是我现在祝福他，谢谢。手里拿的是，他最喜欢的一句话是我申请加入你的人生，我把它刻在手镯里了。哦，这个是送给他的一个礼物是吧？对。还有小伙子真有心啊！我想说两句啊。因为那个上一期他走的时候，因为我们之前知道你来嘛，所以其实当时心里是很难过的。那我对这个事情是有两个感受。第一，你花了那么多时间来报名拍短片啊，其实你在私底下也是认识他，你把那个精力留到自己在生活里去追求他，把所有的表达全部做完了，你现在也不会有那么多遗憾。你在这个过程中浪费了大量的精力和时间，这是第一个感受。第二个感受，我觉得他的人生规划应该是基本上都在欧洲，因为之前那个他问过之前一个那个嘉宾，以后会不会那是华为的一个嘉宾。华为会不会在那个芬兰有那个分站？丹麦在丹麦有分站，然后包括这个，他后来跟那个是那个奔驰的那个，他也是基本上确定人家以后要留在欧洲，他才跟人家走。所以我觉得他未来的人生规划他是不想回国的，所以基本上我觉得当你去追求也好，准备跟一个人在一块儿的时候，先把人生规划碰好。谢谢丁老师。好的，在这里，丁老师说的第一点呢，我稍微有点不大同意。其实这男孩，尤其是年轻的男女，在互相表白的时候，可能会很看重那个方式，那样一个方式，那样一个节点，他觉得那样更有仪式感一些，可能更能。这就是结果嘛。好吧，这个礼物，我想你有方式会送到他手里。你祝福他，我们也祝福你。好，谢谢孟爷爷。好，请坐。要告诉大家的是，同时我们《非诚勿扰》的意大利专场同时已经正式启动了。只要在意大利生活的华人，包括意大利的朋友，只要你会说中文，只要你单身，就可以报名参加我们的节目。我们的合作方是意大利米兰华夏集团欧洲华人报，具体的报名方式出现在屏幕下方。有请今晚24位美丽的单身女生。24位女生，欢迎你们，请亮灯。我们的奖励规定是：男嘉宾第一轮亮相获得不少于22盏亮灯，牵手女嘉宾离开之后，都将获得娃哈哈营养快线幸福牵线提供的爱情海之旅。各位女生，做好准备，开始我们今天的节目。有请1号男嘉宾。在场的24位女嘉宾好，3位老师好，在场的所有观众们大家好，我叫许俊杰，今年24岁，目前在萨克森州弗莱贝格城市。许俊杰，欢迎你来。
24位女生对许俊杰印象如何？请考虑。请选择。4号。觉得你年龄就是对我来说有点偏小，然后以后如果我们吵架的话，你肯定就是不会让着我。我手里还有2个东西，是男嘉宾带来，好像是送给我们栏目组的。对，这2个是我昨天晚上在那个住的地方写的。哦，打开来我们看一下。好。哎，不错啊，这次不错不错。这个就开门见山了，《非诚勿扰》。对。我们来看他第1条片子。大家好，我是许俊杰，我的脚下就是我现在学习生活的地方——弗莱贝格工业大学。目前呢，我在这里就读 MBA。在国内念大学的时候呢，我就特别想去德国，想去这个机械工业高度发达的国家看一看。我就使出吃奶的劲，拼命学习，努力，连做梦都想赶紧去德国。现在呢，德国我来了，我来了，我来了。来了德国之后呢，我发现德国人确实像传说中一样严谨细致。不过，他们也有非常活泼的时候，那就在周末了。你想工作都不行，一定得遵守这儿的规矩，好好的享受。没准你就发现你的哪门课的教授就在酒吧的吧台给你打啤酒呢，各种啤酒节，各种 party。前几天我们还举办了一个中国之夜活动，特别给力，很赞。我在这儿享受疯狂的同时，偶尔也会安安静静的弹弹吉他、骑骑单车，享受大自然。总之，虽然我来德国不久，但是我已经彻底爱上了这儿的生活。提问的女生稍微等一下，男嘉宾已经摆好了姿势啊，做好了准备，要给大家来一段吉他弹唱。我们掌声欢迎一下。对面的女孩看过来，看过来，看过来，这里的表演很精彩，请不要假装迷离不睬。我上看下看，左看右看，原来那个女孩还不简单。我想了又想，我猜了又猜，原来那个女孩还不简单，不简单。你要说到唱歌，我们台上有一个女嘉宾，歌唱得非常好，10号，唱西洋歌剧的女中音。好厉害！你好，你好，在这儿呢，我有几句话想要说。通过前2场的录制节目呢，我遇到一个我非常非常心动的男人，他就是我们的音响大师阿咪老师。啊？哎，我说你眼神往哪边看呢？他说这话的时候，眼睛直往那边看。阿咪，你有事儿了，你摊上大事儿了你。这样啊，你先镇定一下，我们让姑娘把话说完。你想怎样？对我通过昨天也现场临时唱了几句，然后本来我想给阿咪老师交谈一下，结果阿咪老师不需要任何的，只要他就跟着我的音乐，然后就给我伴奏。然后在唱的过程当中呢，我能感觉到我们非常的默契。然后我打断你问一下，你有看到他吗？我找了，我就是找不着。我老把那。你看过他的长相没有？万一长得特别难看呢？对不，我看到过他了。哦，看到了。从我们的音乐的交流，感觉。他懂你。这种感觉就是也无法用语言来形容。所以说呢，借此机会，我想跟阿咪老师也用我的音乐一种方式，我们交流一下。我也唱几句，让阿咪老师，就是说
听一下我此时此刻的心情和对他的一种情感。然后我也希望阿斌老师用他的音乐来回答我。万一不会，你不会弹不出来吧？昨天那些弹的特别好那个，他万一紧张弹不出来了就是。好，可以开始吗 ？OK。Meine Lippen, sie küssen so heiß, meine Glieder sind schmiegsam und weiß. Junge Sterne, da steht es geschrieben, du sollst küssen, du sollst lieben.等一等，哎，小伙子，我先跟你抱歉一下，因为这个事儿，他突然生出这么个事儿，先耽误你一点时间，你不要介意是吧？好，我先问一下，你唱这个之前，你有没有跟阿咪沟通过说你要唱什么？没有。好，阿咪，我问一下，有麦没有？你知道他唱的这是什么吗？不知道是吧？我再问你，你唱的这段叫什么？这段德文叫 Meine Lippen, sie küssen so heiß， 中文呢就是说我的嘴唇。我的嘴唇，你是亲吻的如此的火热。我得问一下，我都不知道参加节目这么久，我都不知道阿咪老师他是单身吗？是。哦，你是怎么知道的呢？这个我也不是太确定。你是看我就反正你不管是不是单身，先问看嘛，如果有家室就再说嘛，对不对？万一没有呢，对吧？没有，我刚才已经脑补了他们俩那个对话，那边说我们私奔吧，然后那边不行，先把节目录完。阿咪老师就这样，只要我一嘴张开，他就能跟着我音乐走，然后。我简直无法用语言来表达，我有点起鸡皮疙瘩了，我觉得。我还没有碰到过一位这样的。所以你看，一个优秀的节目，它的每一个环节都特别优秀。对，特别优秀。哎，阿咪要不要说两句啊？首先我先谢谢这位女嘉宾，然后有一点突兀。没事，晚上有点吃个饭。我觉得可能换谁一下都会懵掉。阿咪不着急啊，不着急，你先把那个情绪平静一下，希望不要影响接下来你今天录制的工作啊。不会，对不起，耽误了很多时间。没关系，孟老师。我感到很惭愧。我要是你，我肯定在想一个问题：我为什么刚才要唱歌？我恨我自己。15号。刚刚一个中国女孩给你唱一个德文歌，怎么样？一个德国女孩给你唱一个中文歌。我想的是新贵妃醉酒。哦，新贵妃醉酒，爱恨就在一瞬间。哎，10号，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我问一句，哎，10号，我采访你一下，你觉得他们俩刚才默契吗？因为你比较专业。还行吧。显然对你这个问题简直很讨厌，你这个问题纯属挑事儿啊。来看下一条片子。我曾经呢有2段感情经历，第一个女朋友她在济南，我在杭州，几乎每个月都要跑过去看她一次。非常的累。有一次，我们约好一起去环游山东，可是就在出发前的2周，我们爆发了感情危机。这样子解释，你觉得有意义吗？这真是不可理喻。我独自完成了这趟旅行，为了纪念我们这段感情，我还独自去了济南，去了大明湖畔，那些我们曾经走过的路。现在的你还记得当年大明湖畔的许俊杰吗？第2个女朋友，
暗恋她很久。有一天，我突发奇想，我让全国每一个省份的驴友帮我写了明信片寄给她。大家写了很多夸我的话，看了之后特别感动，最终还是和我在了一起。但是在一起没多久，她去美国留学，我们的感情还是败给了异地恋。这次来到《非诚勿扰》呢，我希望能找到一个善良、懂我、脾气好的女生。我希望她能在德国陪我待一段时间，因为我再也不想异地恋了。谢谢。2号。刚看到男嘉宾为了女朋友寄明信片，然后我也做出类似的事情，不过是对我的爸妈。我曾经用24种语言写了父亲节快乐、母亲节快乐，然后提着这张纸在汉堡的各个地方照相，然后把那个做成了一个视频短片放到了网上。然后今天是我的生日，所以我特别也想对我爸爸妈妈说一句谢谢，因为他们为了我专门从昆明坐火车赶到了北京，然后为了看我录制节目，我能走侧身对他们说声谢谢吗？他们也到了现场，就在这儿。站起来，我们看一下好吗？欢迎2位。生日快乐！今天现场故事不少啊。我突然想起前几期节目21号赵一娜，你老说起你那幅画。我看出来一点那个。你说这幅画的意思是什么？啊，好好学好微生物，可以和女嘉宾更好的交流。说得好。这幅画让我想到了我非常苦的那个本科生涯。此话怎讲？我现在虽然大家看我现在念的是那个 MBA 课程、硕士课程，但是我在本科国内念的时候是念的环境工程。天天就在实验室里做实验，然后就是养细菌，拿那个瓶子养细菌，然后在在显微镜下看那个细胞，所以他那幅画一下子让我想到我本科的时候生涯，很浪漫的一种联想啊。男嘉宾不好意思，我也是学环保工程的，环保工程师。你们说您再看一看别的角度，也许你能看到别的东西呢。哎呀，要不然我们这个画就先到这儿啊，我们待会儿再说，好吧？来看下一条片子。中国有一个神奇的东西叫摇一摇，我非常喜欢摇一摇，有时候摇到都没电了。我有一次摇到徐静杰了，然后我们就成为朋友了。他是我们的开心果，然后他是一个非常多才多艺的人，然后他完全不认生。 Whenever you talk to him, you feel so happy. Like he's all the time running here and there. He was always smiling, made me laugh a lot, and I'm proud to say that he's my dear friend now. 最后留灯的是戴安娜姐姐。谢谢戴安娜姐姐。男嘉宾，我们的年龄不太配，我就想送你到这里。我还是不明白，姐妹们为什么都秒灯了？你说蛮好的呀。如果年龄会配一些，我会选择你。可是24岁还是太小了，对不起啊。哦，没关系。哎呀，你交往过德国女生吗？我还没有，但是我可以接受德国女生，但是我希望德国女生会说一些中文，这样可以和我父母也会进行一些交流。谢谢。她特别想找一个中国的老婆婆。真的吗？对，是的，可以认识啊，但是可以当朋友吗？对，可是你想一想，你妈妈肯定会很介意我年龄那么大，对不对？我们可以当普通的朋友。再见。再见。非常感谢我父母，因为你看我展示了才华，这都是我父母这么多年对我的培养。我不失落，因为我觉得我应该还是一个比较受人喜欢的男生吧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话，请你告诉我，给我写 email。财神好像有话要说。我说这哥们儿真是悲催啊，那么好，那么实诚一人，然后那个工作也不错，然后上来先让安米老师摆一道，然后这个漫画摆一道，摆的地方所有
哎，这是太同情了。这个跟他们这没关系，可能他的问题是太年轻了，岁数小了点。你说跟他一样大的女孩吧，总喜欢找一个比自己能大个3、5岁。他不仅是实际岁数小一点，而且他那个样子，感觉还挺欢乐的，反正。有请下一位男嘉宾。